可以来回穿越到唐朝。在大唐，我是无所不能的仙人。宿主请注意，先前违规穿越已经造成时空不稳定，如果朱棣再做出违背原有历史的事情，将会产生历史动荡。狗系统，你就是个马后炮，有什么话不能提前说？我是未来科技不假，但是你接下来要说什么话我也不能提前知道啊。好吧，苏先生，你怎么不说了？我的猜想是不是对的？不对。那苏先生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？我说后世有后世的福分，您就不要过多的掺和了，不然因为你的举动导致历史改变，后世就会出现大问题，那你可就成了历史的罪人了。明白了，刚才苏先生明显是有话要说，可对我进行了隐瞒，难道后世真的会被那些人入侵，还是如何？就在此时，郑和到了。参见陛下。郑和，你来的正是时候，苏先生他们来了。可郑和看向他们的时候却没有丝毫的兴奋，满脸悲伤。郑和拜见苏先生。李先生。郑和，恩人来了，为何愁眉苦脸的？皇上，老师他元气归天了。随着郑和的话，朱棣整个人愣神不语，如同五雷轰顶，喉咙一句话也发不出。什么？姚广孝他这个妖僧命硬着呢，这怎么可能？良久过后，朱棣迅速赶往寺庙，苏晨几人也紧随其后。只见姚广孝一身佛衣，盘坐于蒲田上。死了，真的死了。你这妖僧，说好的要跟着朕创立一个万古盛世，竟然食言了。在朕最需要你的时候，竟然撇下朕一个人走了。朱棣发出嘶吼，那个陪伴自己一路杀上皇位，无数次救自己于水火之中的老和尚真的死了。哎，朱棣对姚广孝可能是又爱又恨吧。想不到又要目送一位故人的离去，上次来大明，姚广孝与我解惑喝酒，现在竟然也成了永别。贤弟，咱们送一送他再回大唐吧。嗯，也好，咱们不在大唐，李治也做不了什么。晚上丑时，苏晨还未入睡，躺在床上辗转反侧，想起白天与朱棣的对话就心乱如麻。朱棣这个人不亏是永乐大帝，竟然猜想到未来其他国家会入侵大夏，不知我当时的嘱咐朱棣他放没放在心上。系统，这个事你怎么看？丁，回宿主，咱们现处于永乐年间，所以朱棣未来如何做我也不知，只有去到后世才能确定他的选择。按照以往应该不会出问题，但是郑哥，老曹他们和我相熟相知，我与朱棣就见了几次面，说再多他也可能会与我背道而驰，还是去大明末崇祯年看看吧，正好见一见朱由检，他可是唯一被传送到我空间内的皇帝，却连话都没能说上几句。几日后，苏晨等人参加完姚广孝的葬礼就决定离开了。苏先生不再多待几日吗？这几日处理丧事还没好生接待你们。不了，我和老李还有要事要处理，就不久留了。那好吧，那朕就不留你们了，一路顺风。系统，定位大明崇祯年间。大明崇祯年间，苏晨李二等人来到皇宫外，却发现皇宫守卫的服饰不像大明士兵的服饰。这系统，这些士兵的服饰为何像是清朝服饰？咱们不是来大明了吗？丁，回宿主，我定位的确实是崇祯年末的时间，请宿主尽快调查清楚，我有预感此次情况非常严重，我已向总部发去消息。什么？我小心了这么久，难道就被朱棣这小子给我毁了？回宿主，朱棣只是第二因素，导致此次问题的主要原因是违规传送。我操！快，老李，出问题了，赶紧进皇宫。很快，苏晨直接采取硬性手段，驾驶着直升飞机就来到了乾清宫上方，飞机的轰鸣声直接将皇宫内的人吓得纷纷跪了下去。这是仙人吗？仙人，朕乃大清皇帝努尔哈赤，恭迎上仙。大清皇帝，速速让闲杂人等退下，我有要事相谈。快快快，全部退下，仙人到访，不知是何事。我问你，大明皇帝朱由检死了没有？大明回仙师，朱由检消失了，生死不知。消失？怎么会消失？快拿来你大清的版图让我看看。好，来人啊，拿版图。这版图比历史记载的大了三分之一，坏了，老李这次栽跟头了，历史出问题了。什么？那岂不是咱们的努力都白费了？这位陛下，当初是什么情况？朱由检他怎么会突然消失？回仙师，据前朝宫人相传，朱由检消失那一日，天上出现了和你一样能飞在天上的仙人。
什么？和我一样的人？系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其他人穿越到这里？似乎还带走了朱由检。丁，回宿主，可能是先前违规穿越，再加上朱棣大肆入侵，导致时空不稳定，出现了漏洞。这件事我已经传回总部，为什么会有其他人穿越到这里，我后面再与你细细解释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回到大唐，确保大唐无碍。好。大唐，苏晨李二带着程处莫长乐小白长孙太后回到大唐，却瞬间傻了眼。原本繁华的长安城，此时竟然沦为了一片片废墟瓦砾，就连巍峨雄伟的皇城，此时也一片破败。这贤弟，你这时空之门该不会搞错时代了吧？这还是咱们大唐吗？不会搞错的，这里就是大唐，因为我的世纪酒馆还在。走，咱们进皇城看看究竟怎么回事。小白，带着嫂子和长乐先找个地方躲躲。知道了。先生，太上皇，我担心我家老爹的安危，想先回家看看。现在情况不明，注意安全。